是上次那个他们吊挂的时候开辟的啊。下面好像有营地哦。下面。快到树林那边。这个营地不够啊。哦。下面了。这里比较平坦的路也比较好走，我们已经上到南丰这条人线了。那前面向导们都停下来，想必有所决定了。哎，村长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史麦哥，我们已经有做决定了，因为这边刚好有水源，水的量还蛮大的，328吨了。啊，有328吨的水哦，是怎么量出来的？那个水的宽度、长度和深度，哎呦，很科学哦，就把那个体积把它算出来了，对，长宽高。我想说这边比较避风的地方，应该会比昨天更好睡一点。比昨天那个部落好了哦。哦，昨天那个真的是好风哦，真的。这个避风很重要，昨天那个风啊。又加上雨，真的是折腾了一夜啊！真既然有水又避风，我们就早点扎营好了。先整理营地好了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，好，走吧。村长得证哦。好，对，可能还会继续连任哦。啊，可以连任到安东军了，没问题。好，有水避风，扎营，扎营，哎，对，哎，啊，这边可以的。可以是吧？因为那个村长刚才一直拜托我说，我这块地能不能用租的？哦，租的，就让你们扎。哦，这样的。这虽然是保留地，但是我牺牲了。哦，村长好，感谢。那个周议员也在下面。哦，周议员在下面。那个代表也在找营地啊，钟汉师也是在找。在找营地，在种干菜。今天大家走的也蛮累，虽然今天没下雨哦，可是衣服、裤子、这个鞋子，大家都是湿的，建筑都是湿的，所以其实整天就是靠运动走路那个热量、热能哦，来抵抗这个寒冷。如果一停下来，感觉到要结冰了。因为主要是现在隆冬12月，气候寒冷，做什么事情都很慢，光出个帐篷都要一点决心，所以最好是不要摸黑到营地，趁大家体能啊、体温都还好的时候，白天的时候把营地整理好。这样是比较好，是上策了。摸黑是不得已。到时候全部过去。这边有兽径，水路的路。哦，野兽的兽径。哦，那要过去那边吗？对，那边营地比较好。好，那我们就过去嘛。哇，这个水池面积哦，虽然不大，可是让我们10几位队员喝哦，绰绰有余了。而且这水哦。还蛮清澈的，不像一般黑水塘啊，或者是冬瓜池那个水是黄色或者是咖啡色的。因为这10几天来哦，天天下雨啊，所以山上的一些洼地呢就会蓄积这个水。虽然这雨水对我们的拍摄造成很大的困扰，不过现在它也解决了我们的民生问题，提供我们晚餐、饮用水，让我们生活可以继续过下去。所以还是感谢老天爷，任何事情都有正反两面哦，有好就有坏。所以一切还是顺从自然哦，顺应这个自然。不错啊，这首诗。这片建筑草坡够大片，又没有前人扎营的基础可以参考，大家寻寻觅觅找了几块预定地，最后落脚的这一块拥有距离营地很近的高品质水源，省去找水取水的时间。零通勤距离，生活机能好，完全具备房地产业者口中的好房3大要素 ：location。大家早早安顿下来，都觉得阿青村长服务好，有眼光。将来如果竞选连任，应该不用买票，也不必搞停电，就会当选。营地的地点好，天气和昨天晚上相比更是好得多。今晚部落活动中心应该不会像昨晚那样风雨中鸟兽散，大家施展瞬移神技躲回各自帐篷了。辛苦了几天，难得提早扎营，大纵走队员应该都想好好聚聚，谈谈一路走来的遭遇和心情，好好忆苦思甜一下。在大家通力合作之下，整个营地大概就绪了。那我们外帐也搭起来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外帐，这是昨天的成果，现在都昨天风把这个吹破了。对，哦，那么大，是我们昨天比较近了，所以有的戴假发的拉上去了。那天帐篷都搭在那个斜坡啦，所以今天大家可能要晚上会一直溜滑梯。不过有帐篷睡就很幸福了哦。那现在我们在外帐下面大家围在这边取
取暖了，因为真的天气非常冷，尤其经过这差不多10天来的风风雨雨啊，大家多少身体都有一些微恙啊，都有小感冒啦，鼻子塞啊，喉咙痛，你看大家声音有的都变了啊，对，多少都有一些小毛病，不过大家意志力都还很坚强的啊，到现在还是跟这个恶劣的环境，在这恶劣环境下啊，他每天照这个计划在拍摄。好家在今天没下雨，记得要开始发药了。我们大家吃完饭就要每个上午去发药，看是有什么毛病，还有那什么肌肉酸痛的啦、筋骨酸痛的都有。虽然蛮辛苦的，像动会现在又要窝在这边吹丝，阿动斯实在是很厉害。那我们这次向导也进进出出哦，那也有很久没有来的，像卓哥就是我们的老朋友了。卓哥，我们第一次拍摄是去大坝嘛？对，雪攀大坝。对啊，那卓哥这次是从天子跟补给进来的，因为卓哥来身负重任，就是因为卓哥有走过中央山脉大纵走，所以我们从安东军之后啊，你就是我们的 GPS 那压力很大。压力很大，因为我们有一个口号啊，就是宁愿烈日灼身，也不要风吹雨。宁愿烈日灼身，很惨。除了卓哥走过那一段，还有另外一位向导走过，就是小吴，你上次走是怎么走法？是从南边走到北边。南走到北，那卓哥你是？我是北往南。哎，那这样刚好啊，两个讨论一下，应该就 OK 啦。上次也是下雨走。对啊，都是台风哦。哇，那你那个台风走起来是什么样的状况？就风很大，一直赶路这样子哦。那走起来，卓哥是很多刺的，很多草。就是像那个003前那个。那种刺都是刺柏那种，对，刺柏啊，有刺有小破啊，有对，又黑多又卡。哦，那你们走就更辛苦，那背包很大。听说中央山脉大纵走，尤其到南关啊，除了说地形的险恶，像比如说死完人线啊那几个断崖之外，其实你要说其实最辛苦就这样类似草山摩吉这一带，草山摩吉还有大南山。大南山就是大小石宫那边，从六顺山过去，一直到那个台湾越界把中央山脉由北而南分为北一、北二、北三、南三、南二、南一几段。多年来，因应登山需求，发展出大南山北一段 O 型等路线。无论如何，我们哪一段都跑不掉。在南北段交汇之处，我们向小福、卓哥2位仕途老马打探前途，准备追随他们的脚步。但他们曾经在山区连续19天遇雨，我们可不愿意追随他们的记录。塔罗湾溪是浊水溪上游一大支流，发源于奇来南峰。台湾海拔最高瀑布能高越岭古道上的三叠瀑布，即为塔罗湾溪上游，流经南投县仁爱乡精英部落，于庐山温泉区附近与马海蒲溪汇流，两溪皆为庐山温泉的源头。由于日据至今过度开发，近年来气候变异，台风豪雨经常造成塔罗湾溪庐山段暴涨，灾情惨重。庐山风景特定区面临存废争议。吃饭喽！麦哥，好，下风来，那边吧，那边一样。大家辛苦了一天呐，现在最重要的时候就是补充能量了。那今天就节气来讲，已经是大雪了。那大雪表示是进入到寒冷的冬天了。我们从立冬开始，一直拍到现在已经到大雪了，这是非常的寒冷了，所以大家就尽量的吃啊，开动了。好，来啊！开动了。今天风比较小啊，所以今天菜煮的比较多，大家尽量吃。来啊，来！这是什么啊？这边还有哦。哇，小雪就充满着野味哦，这边地不平啊，你看这是斜坡，所以我们就顺着地势来放这个菜，然后大家就像自助餐一样的那样吃。还有蒜苗。哎呦，大巴，我是大巴，没有是大巴。
爸爸吗？常常吃饭也是练那个脚力，练脚力。他把它背起来。牛肉干多吃一点啊！啊，对对对。啊，我就继续加油咯。明仔几人那几爱转点肥牛？那个要吗？很谢。哦，那个后面等下人家的转点心，那个比较欢迎。都打完了。对来了。只有一个番茄酱的。我们的村民活动中心很简陋，连晚餐的菜盆都会失足坠崖。但是无风无雨，和昨天风雨交加，大家扒2口饭就仓皇回帐篷的情状很不一样。队友食欲好，阿栋师做饭更来劲，大米饭还依锅巴焦熟程度分为大巴、中巴、小巴，供队员选择。这是个完美的夜晚，直到雨水再度打在帐篷上。今天是我们大众走北3段奇来能高安东军到七彩湖这一段第11天的行程哦。那到今天为止还是下的毛毛细雨，亲人起来，雨一直飘一直飘。本来在昨天晚上哦，星星都已经出来，大家还很高兴说啊，终于天气要转好了，今天应该会有阳光吧？因为通常如果夜里看到星星，大致上第2天就是会好天气。不过事与愿违啊。今天大概到凌晨3点半的时候，就听到帐篷上开始有滴滴答的声音，啊，那时候想说，怎么又变坏天气了啊？所以这一趟的行程几乎都没有遇到好天气，大家在雨中收帐篷、打包，格外的辛苦与麻烦哦。那我们今天的行程就是离开南峰现在这个营地，那待会还会翻越好几座山头，去攀登比较难爬的能高南峰。那越过去以后呢，那内路呢也不是很好走，因为路都被冲成很深的水沟。再过去到光头山那个地方哦，就会渐入佳境了。其实今天的行程可以说是能高安东军的一个精华了，因为包含能高南峰的险峻壮阔，到光头山最柔美广袤的大草原，那一路到美丽的高山湖泊、白石池啊。大草原加高山湖泊就是能高安东军最吸引人的地方，也是在台湾山岳里面最独特的特色，而且水陆的生态非常丰富，所以非常值得去记录啊。夜观天象失准，勉强收到的气象讯息也不完全正确。老祖宗的经验还是现代科技都算不准高山气候变化。不变的是天气一直不好。山上的人烦心，山下的亲人操心，只能期待天气转好，我们能看见传说中的高山草原和美丽的高山湖泊。马海蒲溪是浊水溪上游支流之一，发源于能高主峰与能高南峰之间，流经马海蒲富士山，于庐山汇入塔罗湾溪后，随即在春阳地区注入浊水溪。它与塔罗湾溪同样是庐山温泉的源头，也同样常在庐山段泛滥，造成灾情。此外，它还是1930年雾社事件发生时的主要战场。你每个是一杯吗？对，你每一个人都给他分一点，这样就好了。不是，我们本来说要每一个放就可以拿了，还没讲说要拿呢。不是的，那边变凉，不是会搞乱啦。一样啦。来，可以等下过来拿。每个人都到东岸那边拿东西，我还没拿，都还要分。来一个那个呀。一早起来，咳嗽声此起彼落。一开始只是1-2个人咳，接着就像8部合音一样，大家都被拉进能高咳嗽合唱团。负责称重的悍马没咳，这些原住民朋友对数字特别没力，行李称重的时候得全神贯注，不容许别人一点干扰，连咳嗽都得憋着。
称好的行李还得按他的方式分类，别人插手就会搞得他一团混乱，七窍生烟，简直像独裁者一样专断蛮横。我们这个和气的队伍，只有每天出发前的这个时段会起一点小争执，但是一出发就会从暴君变成温顺的队员，默默地把每一分体力都保留给好男好斗的能高男风。